铁粒男友庄思明同小白揽住唱 K。庄思明同埋男友陈思翰拍拖多年，不时都会传出二人感情有变、亮起红灯等等嘅新闻。但系之前又传二人翻拍《情海花》，波到令人迷惘啊！只不过庄思明同埋陈思翰究竟系热恋中、恋爱中，定还是朋友中都好啦。庄思明间唔中都要同异性朋友去 happy 下噶。早前东周网就发现佢同白建恩、小白夜蒲唱 K， 二人唱到兴起嘅时候，仲揽揽合照，冧住唱。唔知陈思翰见到佢哋玩得咁开心，会唔会嬲得猪咧？